打仗让我兴奋，我打了一仗又一仗，兄弟走了一个又一个，我真的不想再打仗了。大家正等着将军出战呢。 我想再要打仗，我不要当个将军，我要做一个普通人。谁想打仗？我也不想再打仗了。如果可以用我的生命去停止这场战争的话，我早就做了。 我们没得选，你穿上了将军的战甲，就不再属于你，这就是战争。你留下。 只有这一次。文泰哥在死之前，就要把这交给我。 他叫你不要放弃。